《南歌子》宋·秦观。玉漏迢迢近，银黄淡淡横。梦回醉酒未全醒，已被邻机催起怕天明。壁上妆犹在，金笺泪上盈。水边灯火见人行，天外一钩残月带三星。这首词的意思是说，漏壶中的水渐渐滴尽了，星空变得暗淡，银河淡淡地横在天上。我从梦中醒来，可因昨夜醉酒，现在尚未完全清醒。邻家公鸡的报晓声阵阵传入耳中，仿佛在催促我们起床，可我们两情相悦，万般不舍，是那样害怕天亮。我迷惑这一切是真实的还是在梦中，可看看我的臂上赫然留着它的胭脂和香粉的痕迹，余香袅袅。我的襟袖上尚有几点它滴落的泪痕，才知道这不是虚幻。从窗户望出去，远处的水边有几点灯火闪耀，接着又隐约听到有行人在走动。西边的天际，一钩残月和几颗寥落的晨星在相依相伴，闪着淡淡的光辉。